世代责任重返执政是一个多月以前，我宣布争取民进党新北市长提名时所怀抱的愿景跟希望，这样的初衷并没有改变，而这也是我继续坚持的一个价值。一步一脚印，一直到今天，我们看到了这样的成果，而这也证明了我们这个世代有承担责任的勇气、决心跟能力，所需要的只是一个更好的机会。在民进党新北市长提名的过程中，党中央的时程规划跟策略考量，压缩了我们努力的空间，也限制了我们的发展机会。所以我在此宣布退出争取民进党新北市长的提名。放弃参选不表示放弃未来，而是为了营造这个党更有争取胜利的未来。明年的选举非常的重要，台湾经不起国民党的再继续执政，所以台湾未来的主导权明年一定要拿下来，我们一定要拿回台湾人民幸福的主导权。作为民进党新北市党部的主委，我们一定尽全力来为民进党的参选人来辅选，希望为2014年七合一的选举拿到最好的成绩。谢谢大家，也谢谢所有的支持者。老师刚刚也提到说参选空间被压缩是什么意思？我想我们本来预期的希望能够努力的空间至少两个月的时间，来作为我们有更多的机会让选民认识我们支持我们，然后在最后协调的结果只剩下两个礼拜左右的空间，所以对于我们在争取民调的这个支持上有很大的限制跟困难。你在做这个决定之前是有跟小英主席商量过还是？我今天这个决定是我自己的一个决定跟团队的决定，然后今天主要利用这个机会来跟主席做一个报告。蔡主席，主席看法。我是认为说执政在过去一段时间对于挑起这个世代的责任，他已经尽了他最大的努力了哈。那他今天做这个决定，我们也尊重他，那也希望他继续扮演他的角色，让我们新北市的选举可以有更好的成绩。可以了，好， okay， 谢谢大家哈，谢谢。主席，我们另外请教说，最近众说纷纭说，有些特定媒体只说你要参选明年的。特定媒体不是在那里吗？有这样考虑吗？我觉得现在我们最急迫的事情不是这一件哈。那我也曾经讲过，就是说我现在没有特定的想法啊。那我觉得我们现在应该要把这个提名的工作做好，这是最重要的事情。谢谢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主席，谢谢。